陈皮是我们常吃水果橘子的果皮晒干制作而成的，由于其放置的时间越久，其药效越长，所以被称为陈皮。一两陈皮一两斤，百年陈皮胜黄金。陈皮入药，可健脾开胃养肝，还能止咳化痰、燥湿祛痰、理气和中，可以缓和消化道所承受的刺激，利于排出积气，对使积不消、腹胀等有改善效果，而且咳嗽痰多的症状也可以收敛。中医认为陈皮味辛苦，性温，归脾肺经。陈皮可以帮助改善咳嗽痰多、理气健脾、预防动脉硬化。适量剂量的陈皮煎剂或纯提取物能起到兴奋心肌的作用，可以使血管产生轻度的收缩。陈皮中的果胶对于高脂肪食物引起的动脉硬化也有良好的预防作用。此外，陈皮含有挥发油，对胃肠道有温和和刺激作用，可促进消化液的分泌，排出肠道内积气，显示了芳香健胃和祛风下气的效用。它还具有利水通便，陈皮还具有利水通便，所以常用于水肿、小便不利、大便不通等症状。再来，陈皮煎剂与维生素 C、维生素 K 并用，能增强消炎作用。那么这款陈皮要如何饮用呢？其实它的做法是非常简单的，跟小编一起来看一看吧。我们取少量的陈皮，放入一个杯子当中，加入开水冲泡，盖上盖子，将它浸泡10分钟后即可饮用。陈皮自古以来是人们喜爱的养生保健食材，而且其最常见的用法就是用来治晕动病。此外，陈皮还具有清理肠道的作用呢。浸泡10分钟后即可打开，将它饮用。小编在这里要提醒大家，虽然陈皮是一味理气健胃常用的中药，但绝对不是新鲜的橘子皮呢。虽然陈皮煎剂副作用极小，但是气虚、阴虚、燥咳者还是要慎服的。此外，食用陈皮时需要注意，陈皮对药酶有影响，正在服用药物的患者尽量避免。就这样，这杯陈皮茶大家饮用完后，也可以将陈皮一起吃掉。今天小编就分享到这里，希望大家对陈皮的饮用方法都有所了解了。别忘了点击订阅和按赞哦，谢谢大家。